为什么登录密码的开头是美牙？对男人来说，职场就是战场，不过在战场上就会想起温暖的家庭，说到家庭就会想到美丽的妻子，心爱的老婆。誘いも断って、約して貯金してこの美顔器を買ったんだよ。見せこれ。ああ、これ私が欲しかったやつ。ありがとう、あなた。喂，有什么问题吗？没有，没有什么。所以说呢，爸爸学了什么？我看看哦。今天多亏演员帮忙，让我创下了自己的最佳纪录，真是恭喜您了。辛苦您了。是。今天招待客户的任务圆满达成了。让你们久等了。老公，都备好了吗？备好了。招待的怎么样？成功了。いつも俺が帰ってくるともみさえは。おかえりなさい。喂，演员吗？今天可是非常适合去打球哦。好了，你快来准备一下。是，这里是演员家。因为外出的关系，没有办法亲自接听您的电话。等我回来之后，一定会立刻给您回电话的。请在哔一声之后开始留言，我一定会尽快回复。